大家好，我是电踏少女啦。今天的啦跟蜜柑来到就是呢女生都很喜欢的自拍神器 TR70 的发表会。你看新的颜色，它这次呢有发表三个颜色，那呢就是白色、粉红色，还有这个香槟金，那这是啦啦很喜欢的颜色，看起来就是很优雅，然后有种很有气质的感觉。那这次呢他们在外形上呢，啦也觉得整体来说就是有还蛮大的改变哦。那虽然呢他们维持了这个好拿的外框设计，就是大家都很喜欢的，那呢它在就是整体的侧面看就变得更纤薄，然后拿起来呢也还是很好拿哦。然后呢它在开机键的地方就是从原本的侧边然后移动到这里，然后呢还有一个我们就觉得很可爱的小设计，那呢就是它的闪光灯变成是三角形的，因为大部分我们看到的就闪光灯都是圆形的，那它呢就是配合它这个菱格纹的设计啊，然后就是做了一个这样三角形的设计，超级可爱的，我都很喜欢这设计。那呢还有呢，再来就是除了就外形上的改变之外呢，它在里面呢其实就是呢除了原本的美肌啊美白之外呢，它还加入了粉嫩模式，就是呢在你的拍照的时候啊，就是气色看起来会更好，有一种行动腮红的感觉哦。那除此之外呢还有另外一个重点，就是除了照片可以美肌之外，现在连影片都可以美肌哦，是不是超棒的？那他我们会想要看一下实际的效果吗？就是很厉害，表示说现在女生不止照片不可以相信，连影片也要稍微看一下咯。那呢如果踏友们想要看呢，就是价格都在这边。好，然后呢今天早上呢拉跟蜜柑其实有参与就是跟卡西欧日本团队的一个小专访。那我们这次呢就是有问一些就踏友们都很想知道的问题，比如说他跟一般的美肌 APP 啊，或者是呢跟 TR60 就是一系列来说有什么不同，还有跟 ZR 系列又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呢，我们都在文章里面会提到哦。那大家记得要锁定就电踏少女部落格，然后还有订阅电踏少女 YouTube 频道，还有给我们添一个 like 哦，大家拜拜。